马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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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住嘴！我不可能带你出去的。我跟你说啊，人家那小母狗现在都烦你了。你说你天天的，你这个，你看你啊，寂寞的，孤独寂寞冷的，我不去，我不去，你捞我，我也不去。有能耐你就把我拖出去，啊？你说你天天拆我，拆家拆人拆大黑，你还想让我带你去给你找媳妇儿，带你去约会，带你去相亲，你想啥呢？哎呀，你这小爪子还给我打马桶，你给我消停点啊！哎呀，马桶，你大爷，马桶。马桶，你看这洗酒锅，你什么造型啊你？马桶，你是不是吃饱了撑的呀？我是不是喂你喂太饱了？啊，彤彤，滚蛋！滚！我脚抬这么高，你也能够得着？哎呀！小样，马桶，你是不是欠揍？有新换的袜子呀，马桶，新换的袜子，你看你不是拆我的袜子，就是拆我的衣服。啊，我的衣服上都被你咬成乞丐装了都，袜子上面全是大窟窿小眼镜的，你干啥？马桶，哎妈呀，马桶，住嘴！我让大黄收拾你了啊！你说你天天没个正形的，你有病啊！马桶，你给我滚！马桶，你是不是有病？我操！你看这操心！哎呀，咬着肉了！马桶，咬着肉了！哎呀妈呀，累死我了！我这个腿脚一直举着，我腿都酸了。这家伙，妈呀！你看这眼神！马桶，谁来救救我？快请如来佛祖把这个马桶给我收走！妈呀，你这个狗妖啊，你是个成精了吧你？马桶，差不多得了，你看这袜子给我脱的，哎呀，又来了！马桶，咬着脚了！马桶，给我！来了！哎呦，我腿麻了，我大腿抽筋了，马桶，你拆我的袜子干啥呀？我不带你出去啊！你袜子给我拆了，我才不带你出去呢，小样。马桶看到楼下有个小魔狗，非要下去找小魔狗玩，我不带你出去，他就拆我，他就报复我。你看这家伙天天气性大的，马桶，可以了呀！马桶，哎呦，我腿麻了，哎呦，腿麻了，马桶，可以了，差不多得了，适可而止，马桶，哎，我这穿上，哎，不好意思，我又穿上了，哎，你出去，你这个，咦，马桶，给我留一双完整的袜子，成不成？啊？咬着肉了呀！咋的？我操！这傻子！哎呀妈呀！那袜子有那么好吃吗？啊？袜子有那么好吃吗？马桶？你看你啊，这啥呀？这是？啊？咋的呀？我跟你说，你现在打我，我也不带你去。马桶，你还拆我的衣服呢？马桶，没完没了了！马桶，你是不是没完了？你看这王八蛋又来了，马桶！哎呀，我操！丑，你刚拆了一个，你去玩啊？你拆的那个不要，你又来拆这个？马桶，你是不是有病？马桶，哎呦，疼！哎呀呀呀，疼啊！马桶，疼啊！咬着脚了！你非要把这袜子全部给我扒了干啥呀？你个神经病！你是哎呀，脚趾头啊！你是不是吃饱撑的，马桶？啊！腰疼，断了，脚趾头断了！哎，马桶，这个傻子，你大爷的！你看你个250的样子，马桶，不给你，我能把袜子我都给你。我操！啊，我崩溃了，这傻子。
哎呦，天天猜我是一把好手，干啥啥不行，猜大黑第一名。哎妈呀，我崩溃了，我这养这玩意儿，下辈子打死都不养它了，太折磨人了，太折磨人了。啊，你说他把袜子拆了，他也不玩，他就为了拆，享受拆我的那个过程，王八蛋。